鱼，退而省其思，一竹已发，回也不逾。子曰：视其所以，观其所由，察其所安，人焉收哉？人焉收哉？子曰：温故而知新，可以为师矣。子曰：君子不器。子贡问君子，子曰：先行其言而后从之。子曰：君子周而不闭，小人闭而不周。子曰：学而不思则罔，思而不学则殆。子曰：公乎异端，斯害也已。子曰：由会如知之乎？知之为知之，不知为不知，是知也。子张学甘露。子曰：多闻缺仪，慎言其余，则寡有；多见缺殆，慎行其余，则寡悔。言寡尤，信寡悔，路在其中矣。哀公问曰：何为则民服？孔子对曰：举直处诸枉，则民服；举枉处诸直，则民不服。季康子问：使民尽忠以劝，如之何？子曰：临之以庄则敬，孝慈则忠，举善而教不能则劝。或谓孔子曰：子奚不为政？子曰：叔云孝乎？为孝友于兄弟，师于友政，是亦为政，奚其为政？子曰：人而无信，不知其可也。大居无泥，小居无月，其何以行之哉？子张问：十事可知也？子曰：殷殷于下礼，所损亦可知也；周殷于殷礼，所损亦可知也。其祸既周者，虽百事可知也。子曰：非其诲而计之，谄也；见义不为，无勇也。恭送《论语·为政》第二篇第二次。子曰：为政以德，譬如北辰，居其所而众星拱之。子曰：师三百，一言以蔽之，曰思无邪。子曰：道之以政，齐之以行，明勉而无耻。道之以德，齐之以礼，有耻且格。子曰：吾十幼武而志于学，三十而立，四十而不惑，五十而知天命，六十而耳顺，七十而从心所欲，不逾矩。孟懿子问孝。子曰：吾为樊迟玉。子告之曰：孟孙问孝于我，我对曰：吾为。樊迟曰：何谓也？子曰：生是之以礼，死葬之以礼，祭之以礼。孟武伯问孝。子曰：父母为其疾之忧。子游问孝。子曰：今之孝者，是谓能养。至于犬马，皆能有养，不敬何以别乎？子夏问孝。子曰：色难，有事弟子服其劳，有酒肆先生传，
真是以为笑乎？子曰：吾与回言终日，不为如鱼，退而省其师，亦足以发，回也不愚。子曰：次其所以，观其所由，察其所安，人焉收哉？人焉收哉？子曰：温故而知新，可以为师矣。子曰：君子不器。子贡问君子，子曰：先行其言而后从之。子曰：君子周而不闭，小人闭而不周。子曰：学而不思则罔，思而不学则殆。子曰：公乎异端，斯害也已。子曰：由，会如知之乎？知之为知之，不知为不知，是知也。子张学甘露。子曰：多闻缺仪，慎言其余则寡有；多见缺殆，慎行其余则寡悔。言寡由，信寡悔，路在其中矣。哀公问曰：何为则民服？孔子对曰：举直处诸枉，则民服；举枉处诸直，则民不服。季康子问：使民尽忠以劝，如之何？子曰：临之以庄则敬，孝慈则忠，举善而教不能则劝。或谓孔子曰：子奚不为政？子曰：书云孝乎？为孝有于兄弟，始于有政，是亦为政，奚其为为政？子曰：人而无信，不知其可也。大居无泥，小居无月，其何以行之哉？子张问：十事可知也。子曰：殷殷于下礼，所损亦可知也；周殷于殷礼，所损亦可知也。其祸既周者，虽百事可知也。子曰：非其诡而计之，谄也；见义不为，无勇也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士不悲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悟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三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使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
老栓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貌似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警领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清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磊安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至所至导，至所至导，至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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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感谢各位顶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大德。那后续今天的导读到这边，大家晚安。谢谢仁安讲师导读，也谢谢各位顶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诵经回向，晚安。晚安，晚安，感恩哦，感恩。主任慈悲，感恩哦，物流，感恩感恩。晚安，大家晚安。经理晚安，经理好。感恩谢，感恩感恩。那经理晚安，晚安。堂主晚安，感恩感恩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堂主。各位讲师，各位前学们，护林任贺，黄坛主贺，林天进前学好，刘小姐好，晚安晚安，感恩哦感恩哦，晚安哦感恩。